台长告诉你们一个小故事。过去有个孙子，他遭遇了100年一遇的大旱灾，就是干的一点水都没有。那么颗粒无收，人们呢全部沉浸在悲哀之中。有一位智者，就是很有智慧的人，他有威望在村里，他就带领大家克服困难，相互帮助，渡过难关。但是灾后，每一个村民心里有阴影，都是非常的痛苦。那么让村中的人个个难受，大家见面都不讲话，你好，你好，心难过。因为现在这个智者有一天晚上，他说，所有村庄的人全部到这个广场上来，我给大家聚在一起，要讲3个笑话故事，让大家开心。村里的人一听，哎呀，这个人要说笑话，大家都来了，拿了板凳都围坐在这个村里。这个人说第一个故事笑话，说的大家笑得前仰后合，开心不得了。大家说第二个呢，他又把第一个故事再说了一遍，笑得没少。第三个故事呢，他又把第一个故事说了一遍，没人笑。这个时候，很多人习惯说，你怎么讲3个笑话都是一模一样的？你看都没人笑。这个时候，这个智者告诉大家说，你们对相同的笑话，你们最多笑3次。为什么你们对同样的悲伤要反复的去哭泣、去难过呢？我们要忘记过去，看到未来，这才是有志气的人。没有过去的人才会有未来。今天沉浸在未来的痛苦当中，你怎么解脱呀？所以很多人一辈子想着过去，他脸上的忧愁永远去不掉。今天我们学佛了，所有的人坐在这里都要忘记我们烦恼的过去，忘记我们做错的过去，因为我们拥有明天，因为我们知道自己过去做错了，我们以后永远不做错，所以我们的幸福永远伴随着我们的将来。